每天来看看我的小盆栽，我的薄荷已经长到隔壁了，我的发财树长得真好 ，so proud。是要下一整个礼拜的雨，很不喜欢雨天，因为雨天我很容易滑倒，好几次受伤都是因为雨天不小心跌倒。又来逛超市，我有个怪毛病，就是看到超市就想逛，虽然每次东西都差不多，但一休息看到超市就还是想逛。 My favorite tea section again， 很喜欢买一些咖啡少一点的茶，薄荷啊，牛蒡啊，决明子啊，茴香啊，每个茶的功效都不一样，然后喝的时间也都不太一样。我还记得小时候，我会把这个压碎，然后泡牛奶，当 cereal 一样，早餐的时候吃，好怀念呢。绿色灾区，每次看了就觉得心情很好。And my fruits. And then it's bread. Bread. Lots of bread. 我以前超级爱吃面包，但是因为要控制体重嘛，所以有一度是有点暴饮暴食，因为太压抑自己。But 后来就调回来 ，so I have a healthy relationship with bread now. Now it's time to get ice cream.被珍惜现有的安稳，结束疲惫的一天，别忘了好好拥抱自己，多照顾自己一点，倾听自己内在的声音。晚安。